你们相不相信？就在我身后这个原始森林里面，还有一户人家。这是我们2025年拍摄的一段画面，在川渝交界处的五华山原始森林里，我们无意中拍摄到一户独居人家。守在这里的是一位八旬老人，老人淳朴善良，给无数网友留下了深刻的印象。时隔1年，不知这位老人是否还住在山里，近况又如何呢？我们今天专程进山一探究竟。1年前我来过这个地方，也不知道这位老人现在还在那里居住没有。五华山那个山脉上生态环境太好了，我刚才看到就像一个壁虎一样长的一个东西，但是我不晓得是啥子动物。我也看到了，像这么长一个，尾巴很长。它那个山脉可能是因为只有800到900米哈，那个蝉的声音越叫越大声哈。这就是我们大山里面的独特哈。我们从上面那个山顶上走了半个小时，快要到老乡家了。好像旁边的狗都在叫了哈。对头，应该老乡还在里面居住。你看老乡今年同样种了很多苞谷哈，还种得很好哎。你感觉那个老乡还认不认得到我们？估计还是认得到哦。好像我看到老乡了呀！老乡，好像是一个女主人。老乡，也是老乡，穿那个花衣服。哇，你还认得到我不？啊？认不到啊？我去年都来过呀，你不忘了吗？还没认出吗？我去年来呀，我到那边来喊你啊，你在个地里面呢，回来还在这个地方坐起耍了很久啊。哦，想起没有？我长寿的。哦，你干啥子吧？我就是今天路过这个地方，我再下来看一下。你今年好多岁了哟84了。好，晓得哈，晓得做。去年子也是这个时候来的，也是天气比较热。确实啊，记不起啊？记不起了呀。我来拍那个视频，我放出去，有没有人给你说？在手机上到处都能看到人给你说没有啊？我在那没出门，可能老年节哈。我是老年纪。那你现在这些包谷，我看同样种了这么多，还是你个人种的啊？啊，今年种的地应该还有几亩地哦哈。第三个了。你还种了30亩地的啊？人老了哦。少种点儿。因为你这个地方的话，这一团转都没有老乡居住，你要买什么东西的话，怎么方便呢？我又不买啥子原来买米，我7万了，我结果忘了买过了。哪一年都没去赶过场啊？没有。一次都没赶过哟。走不得，我坐通。然后看见上面那里安装一个人，那是谁嘛？你们队上的人啊？那是我家的。哇，好像去年子来我们来的时候没见到他。他那56年对他现在完了的，跟着完的，没得的。啊，这些儿女说明还是很有孝心哈。你还喂得有猪吗？我40几年都没有做。那你种苞谷种这么多嘞？我喂鸡活干。喂鸡活哦。娱乐活都是看点电视可以。这个天气热了，这里的水源这些还好嘛？水源呢，我一家人是更亲。电呐，电安好的噻。安好的哈。是长寿的电还是？啊，你这个地方用的我们长寿电呐？哇，我们长寿的给我们这个邻水的老乡拿的电过来。现在用的信号也是用的重庆那边的哈，都是打电话的信号呢。我们去年来拍了视频，有没得人走起进来耍哟？耍都路简直不是那个天气大的话嘛，经常那边。哦，可以下来给你两个圈儿儿。经常过来了他们。那我们就准备走了哈。你喝茶嘛？我喝茶啊。喝茶哈。
那我还给你带了一点儿不要城口的荒野茶叶。不要啊！哎呀，我还给你，还是给你提了一桶菜哟。哎，不要！这是我自己榨的，你不用客气，我去年都来了哈。我绝对不要那些哦。那茶拿去喝嘛？茶叶个要嘛，荒野茶，也不茶叶个要嘛，城口的野茶哟。哎呀，我们不要钱。不要钱，不要钱，我也不要啊！真的是因为不要钱，我不要。那去年你也没要，今年也不要。你放心嘛，我又不是卖这个，我是看一下你这一年的变化，我顺便给你拿点儿来。你是怕我骗吗？你还是手下吧。啊，去年这个说的，我说我不要人家的东西，但是我去问的，他说你，现在就说人要吃好良心，不去贪财，不去要回这里。这个不叫贪财。你带起走不要，干涉就会先进攻进来。那咋个办呢？没得办法，去年也是一样的。哎呀，那我就走了，一会儿天要黑了哈，我就走了，保重身体哈。慢走那个的。好。哎，那他都不说，他脚不方便。不说哈，不说你脚不方便。哈，那我们就走喽。好，谢谢啊。好，不谢哈，拜拜哈。